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燕大侠3000世界。风急天高猿啸哀，渚清沙白鸟飞回。无边落木萧萧下，不尽长江滚滚来。今天给大家讲这个 Tim Hortons 的故事啊。Tim Hortons 是加拿大最著名的国民品牌，它的这个分店是遍布整个加拿大啊，在美国、欧洲啊也开有一些分店，包括在上海，去年也开了3家。那么 Tim Hortons 在加拿大的受欢迎程度啊，远远超过像星巴克啊、咖啡时间啊同类产品。那么在加拿大广袤的国土上， Tim Hortons 可谓是星罗棋布，遍地开花。这个繁华商业区啊，安静的社区啊，商场、写字楼，还有高速公路旁边的加油站，到处都可以看到 Tim Hortons 的红色的标志。Tim Hortons 啊，这个卖咖啡、卖面包圈，它的特点便宜亲民。这咖啡呢，那做的是香醇浓郁啊。面包圈呢，品种繁多啊，特点就是甜、糯、松、软。Tim Hortons 的一些专用的词汇啊，像这个 double， 还有它的一个产品叫 Timeless， 就被这个牛津英语词典收录啊。double 的意思就是你买咖啡的时候，人家问你喝什么呢？你是2倍的糖、2倍的奶，这就叫 double 啊 ，double sugar、double milk。那么 Tim Hortons 它的这个分店呢，超过5000家啊，不完全统计它的营业额不好算，每年交的税硕于10亿计啊，是加元。Tim Hortons 的故事也是一部曲折复杂的传奇啊。Tim Hortons 现在在加拿大，在整个北美，它因为和这个 Wendy's、Burgers 这美国的一些商业集团联纵合并，是一个巨大的商业帝国啊。那么它的起源，话说1964年啊，从1964年说起，第一家 Tim Hortons 的这个总店在安大略省的汉密尔顿开张。这个 Tim Horton 实际上是一个人的名字啊 ，Tim 是他的名 ，Horton 是他的姓，是60年代加拿大一个著名的冰球明星。冰球明星在加拿大当然是这个大明星了。冰球明星 Tim 退役之后呢，就在这个汉密尔顿开了一家咖啡馆，连带着卖这个面包圈起了个名字就以他自己的名字命名，叫 Tim Horton。他还有一个合伙人是他的朋友。当时因为这个 Tim 在加拿大这个名声远播所以很多人呢就是慕名而来，开着车到汉密尔顿，到这个 Tim Horton 这家店买杯咖啡，买个面包圈，这个每天车水马龙大排这个长龙这个后来有个商人叫乔伊斯，就看到了商机那么乔伊斯是一个商业奇才啊，当时这个看到这个 Tim Horton 生意那么火爆从银行贷款贷了1万加币，就找到 Tim。当时这个 Tim 的第一个合伙人呢，他朋友已经退出了因为做生意还是有压力的。这个时候 Tim 呢刚好需要钱，这乔伊斯商人乔伊斯就把钱送上门来，说这个我给你这个1万加币你把这个店卖给我1万加币是个什么概念呢？在1964年可以买一栋独立屋，所以 Tim 就动心了就想把这个店就卖给这个乔伊斯。但 Tim 的太太他老婆叫 Laurie 是个精明的这个夫人他说不行，不能卖给他，可以让他参股那么咱要他的1万块钱坐下来谈最后这个乔伊斯加盟了 Tim Horton， 然后这个控股嘛。乔伊斯确实是一个能人有本事商业奇才
那么经过他的运作 Tim Hortons后来加个 S 是因为复数啊，第一家的时候 Tim Hortons 不用加 S 啊，那超过2家英语就是复数了啊，遍地开花啊，在这个安大略省，在后来的这个加拿大，很快就开了几十家。那么这个商战就像这个商场如战场嘛，也充满一些狗血的情节啊，像宫廷剧一样。这个天有不测风云。1974年 Tim Hortons 的创始人 Tim 在 QEW 也叫女王高速奥克维尔附近这个出了车祸身亡。当时这个警察的鉴定呢就是一般的车祸啊。那么 Tim 死了之后呢1975年第2年那么 Tim 的老婆Laurie 就把名下的股份就卖给了乔伊斯。乔伊斯当时请了这个会计师事务所给这个 Tim Hortons 当时的资产估价1975年当时很值钱了，不少分店嘛，股价150万。150万呢乔伊斯说了，我给你85万，行不行？不行再给你加点，给你100万，100万买断Tim 家族的股份。这个话说 Tim 的老婆这 Laurie 拿到了100万呢，不到10年挥霍的一干二净吸毒喝酒这个歌舞升平醉生梦死但也是10年的时光。这个天才的商人乔伊斯就把 Tim Hortons 做成了一个巨大的商业帝国。大约在这个2000年就世纪交替的时候 Tim Hortons 的分店也刚好超过了2000家刚好超过了2000家。Tim Hortons 在这个加拿大遍地开花，做成一个巨大的商业帝国之后呢，这个他的创始人 Tim 的夫人Laurie就后悔了就一纸诉状把这个商人乔伊斯就告上了法庭，说当初不是这个主动的不是他自己的意愿放弃股份，是在这个醉酒这个吸毒的情况下丧失了意识签了这么一个合同要求这个乔伊斯给他一些补偿。后来而且还找了一些其他方面的律师说这个Tim的车祸有疑点那么说出车祸的当天还有目击证人有一个车在后面追这个 Tim。当然这都是未解之谜了因为法官和警察早已经对这个 Tim 的车祸盖棺论定。这个乔伊斯他也不是简单的人呢他对这个 Tim 夫人 Laurie 的这个诉讼不予理会。那么乔伊斯后来在世纪交替的时候因为那个是已经是巨大的商业帝国了他想把自己给解放出来，就把这个 Tim Hortons卖给了这个一个美国的快餐集团叫温蒂斯后来其实不是卖其实就是商业上的联纵合并00几年呢又和另外一个公司叫 Burger King 汉堡王这个合并。但是这个几次合并乔伊斯呢在这个巨大的商业帝国在商业集团里面都是控股者都是这个拿这个非常大的股份。在后来他晚年就卖了一部分股份，享受他这个豪华的这个亿万富豪的生活然后在2019年去年1月份，一代传奇一代商业帝国的缔造者乔伊斯告别人寰去世了。那么他晚年写了书享了盛名他书叫《永远新鲜你所不知道的 Tim Hortons》他把书里面把这个创始人 Tim 描述的就是说
没有什么管理能耐，喝酒啊、打老婆啊、包二奶，这样的一个形象。那么他呢，其实也有很多花边新闻，比如说他有7个孩子，其中一个夫人带着3个孩子离开之后呢，和他就老死不相往来，那么这个夫人叫 Terry，他还支持这个 Tim 夫人Laurie去到法庭上去告这个乔伊斯啊。那么乔伊斯呢，他的子女都在 Tim Hortons 这个商业集团里面做这个高层管理工作。他对这个 Tim 和 Laurie 留下的几个孩子，3个孩子呢，按期发放生活费生活津贴，按期到这个集团里面来领生活费就可以了，但是不能染指Tim Hortons 的管理。亿万富豪乔伊斯离开了这个世界那么 Tim Horton 就成了加拿大最著名的国民品牌。他的创始人 Tim 这个名字镌刻在每一个加拿大人的记忆中。滚滚长江东逝水，浪花淘尽英雄，是非成败转头空。谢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我会和大家一起观世界、看世界，纵览花花世界，放眼大千世界。请订阅我的视频，订阅我的视频，你将会交好运。谢谢。